合肥单身男士的十部曲，他是优质男啊，在软件公司工作，年薪近30万，身高1米8，有车有房有存款，年龄不大，97年出生，不到28岁，是男人的黄金年龄，有无限的上升空间。他提出了10部曲，具体内容是这样的：第一，抽烟、酗酒、打牌、纹身女一票否决，倒贴不能娶。第二，把宠物、猫狗等等看得比家人还要重的女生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三，月光族、不懂节约、没有规划的女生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四，穿着过于暴露的女生，衣品看人品，倒贴也不能娶。有些你像那个巴西牛排，就是看到那个外籍人士马上就贴上去。第五，天天朋友圈发旅游美食的女生，假精致，倒贴不能娶。第六，月薪3000却背着3万包包的女生，自我认识不清，虚荣心强，攀比心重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七，男闺蜜很多，这种没有分寸感的女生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八，对父母不孝顺的女生，以后也别指望她对你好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九，晚上不回家喜欢泡吧的女生，迟早会给你戴绿帽，倒贴也不能娶。第10，没有公主命却有公主病，天天要男生围着她转，有事没事需要哄的女生，倒贴也不能娶。这个男生被骂惨了，大家觉得他这个10部曲过分不过分？